合身的裙装搭配丝袜是许多人认为的空姐标配，不仅代表公司门面，也能展现专业。不过现在却有空服员工会认为有性别歧视之嫌，陈情到国家人权委员会。脸书公告完整调查报告，国家人权委员会写道，国际航空对男女空服员的服仪规范造成女性空服员绝对或相对不利的后果或影响，加深性别刻板印象，制服鞋袜又使女性承受较高跌倒性骚扰风险，认定有性别歧视之嫌。对于女性的空服员来讲，就是相对的不利或是绝对的不利，也会加深社会的刻板印象。国内的航空公司多半还是因为女性要制造比较柔美的形象，所以都是穿着裙装为主。在国外的话，会是以女性穿着舒适以及安全为主。不应针对女性制服设限，身为前任空姐很乐见，毕竟现在六家国际航空内仅有虎航空姐可穿着裤装，其余像是中华、长荣、新宇等五家航空公司都只有裙装这个选项。我觉得应该是有裤装或裙装，或是他们比较有中性的女生，她也可以选择她要穿裤子。穿不穿应该是个人的，就是谈吐跟素养吧，不应该在就是外表上面去做评论。但是性别歧视吗？我觉得不是性别歧视，是性别优势。蛮多空服员反映，像起飞跟降落要坐在那个 Jump Seat 空服员座位的时候，因为是面对旅客，那穿着窄裙的时候，其实他们都会很害怕走光。对此，航空公司的表示，服装规定符合国际礼仪，与性别歧视没关系，但就人权会的裁定，将作为未来服装改版的参考依据。TVBS 连智慧台北报道。奥运前线掌握最新赛况，热血镜头，五环战场一把照。巴黎迎来第三次奥运，全球目光聚焦花都。7月24到8月11号，请锁定 TVBS 巴黎奥运特派团队报道。